看这一题，他说一个光滑的斜面，倾斜角30度，当它固定的时候，一个物体自斜面顶端自由滑下，需要 t 时间。好，那么现在改以什么呢？角度 A 等于四分之根号 3g 往这边加速的时候，那么它从上面滑下来需要多少时间？好，那我们来看，我们假设这个斜面长 S 的话会等于二分之一 a， 那 a 的话是滑下来角度 ad 平方嘛。好，现在是 a 等于多少？ a 是下滑角度了，就是说这是 mg 嘛，我把力量投影在呢斜面方向的分力，是 mg 呢 sin 30度等于 ma 嘛，所以这角度这个是等到分力是等于 mg sin 30度了，所以呢斜面方向的分力是等于二分之一 mg， 所以往下滑的角度等于 ma 嘛，所以 a 是等于二分之一 g 啊， a 这是等于二分之一 g。 好，现在的话换成有角度 a 往那边嘛，那这样的话它除了受重力以外还受什么？还受这个假想力 ma。 那把重力投影在斜面方向的分力，加上假想力投影在斜面方向的分力，就等于这个物体相对斜面在这个方向的分力。好，那我们站在上面看，看到什么呢？看到这两个力在斜面方向的分力等于多少？就是 ma 把这个 cos 这个角度了，这个角度的话等于这个角度了，因为这个叫这个角度，这个叫90嘛。这个角度呢跟这个角度一样，这也是30度了，这是西塔。好，我就令它是等于西塔。好 ，ma 的话cos 西塔，加多少呢？加 mg sin 西塔，就刚刚的下滑力，这个是等于 ma 啊，m 多少呢？乘以那个 a prime 好了，a prime 是它的角度，这个 a 是这个 a 那个不是它下滑的角度，那 a prime 我就可以算出来 ，a prime 等于多少？这是等于多少呢？这 m 可以消掉了。这等于四分之根号三 g， 这等于 cos 三度是二分之根号三的，这是二分之一，所以 a prime 等于多少呢？二分之一加多少？加八分之三的，二分之一加上八分之三 g， 所以是等于八分之七 g 啊。好。那一样啊，那这个 S 因为它滑下来，它相对斜面的那个位移啊，这是等于到二分之一 a prime t 平方啊 ，t prime 平方啊，那两个 S 一样，所以都晓得那个它是问需要多少时间嘛 ？t 就跟什么成反比 ，t 平方跟 a 是成反比的，或者是比下来一除好了。我干脆把它除下来，除下来，我要除上去除上去就是 a prime t prime 平方除以 a t 平方等于一这样的话我就晓得t prime 除以 t 的平方等于多少呢？等于 a 除以 a prime，a 是二分之一 g，a prime 是八分之七 g。二四的八，所以等于多少？所以等于七分之四 g 啊。七分之四 g 没有 ，g 可以消掉，所以是七分之四。然后两边的话给它开根号 ，t prime 除以 t 等于根号七分之二，所以答案是根号七分之二。
然后把 t 移过去，所以就得到什么呢？得到 t prime 等于根号七分之二 t， 哦，这就是答案。所以这一题应该选多少？应该选 D 了，哦，应该选 D。